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，互你做参考。解文说字，真侪只日本、韩国的旅客来台湾佚佗，台湾的光景世界轰动。国情原来想到一条40年前的台湾的老歌，迄当阵叶俊麟老师作词，用唱冠线的铁路游台湾。我来讲歌词，互你同齐来趣味一下。见面大声讲台北大车渐渐晓，抬头看见莺歌少，坐在车内一直摇，担忧爱人啊看袂着。莺歌过了到桃园，附近全是客人庄。离开故乡心酸酸，离别爱人啊挂心肠。是啦，叶俊麟老师这条大车调，老福州原主唱。讲吼上车的时阵，一路安尼台北摇啊摇，然后就去到莺歌啊，抬头看见莺歌少。啊，伫车内当然嘛担忧讲，哎呀，我有看，但是阮爱人啊看无到即个莺歌少。莺歌过了到桃园附近，吼全是行人客人庄。游玩渐渐伤情，想啊想，想到家己离别爱人啊挂心肠。实在讲，这条歌是叶俊麟老师采1934年上海电影的主题歌《渔光客》这条电影主题曲原来同款叫做《渔光客》哦，王仁美主唱，甚至真出名的歌手白光原来捌翻唱过，啊改台语词改了真慢的。咱同齐过来听，桃园过落去咧，桃园过去到台中，窗外风景真明朗，想起爱人啊伊笑容。恩爱经过已难忘。台中开车到彰化，大不顶在八卦山，大不像阮酒孤单，一定了解阮心肝。是啦，英国台湾人坐火车佚佗，人讲坐火车看风景，毋知是咧佚佗，还是真正伫咧出外伫咧无闲。啊，毋过这条大车条，一路安尼伫写，就是写。唱冠铁路线沿路的好风光，毋则讲去到台中，窗外风景真明朗。啊，我游玩渐渐伤情，毋是想到别项啦，想到甲爱人啊恩爱经过已难忘。搁来台中开来到彰化，彰化上较出名就是八卦山，继续甲开落去咧，看到大筆，讲亲像我的心肝受孤单。啊，彰化嘉義一路一直过，过了後，古都台南已經到。心内一时乱糟糟，何时干娘啊会透露？台南坐到高雄港，甲人落车心茫茫。今日双人分西东，日后望娘啊相疼痛。内底一句歌词，就是写事无的人，写放浪人生，写淡水无色。这个叶俊麟老师写歌词常在咧用的，讲干娘啊会透露，就是讲有头有尾啦。坐伫咧车顶，是在心内不时有心事，也咧想所爱迄个阿娘啊。啊讲确实有影，心内若有事，就无法度好好啊佚佗。